下面来关注一下仍在加剧的韩日纠纷。六号，韩国釜山市、首尔市相继批准一项条例，将二战期间曾强征朝鲜劳工的日本企业列为战犯企业，要求市政机构今后尽量避免购买他们的产品。在釜山市和首尔市批准的条例中，被列为战犯企业的是二战期间迫使朝鲜半岛劳工生产军需物资的284家日企，缘由是他们没有正式道歉或赔偿。日本媒体报道称，战犯企业条例获批反映日韩关系恶化。日本内阁官房长官菅义伟6号回应称，韩方指责日本企业的依据不恰当、不合理，包含损害经济利益的内容，日方表示极为遗憾。随着韩日矛盾不断加剧，韩国的抵制日货运动愈演愈烈，甚至演变成非理性暴力行为。近日，韩国京畿道相继出现两起日系车被打砸的案件。와이프가일본인인데이런사건이있어가지고약간많이불안해한다누가또해코지할수있을까봐그런게좀걱정된다그렇게와이프가얘기를많이하더라고요自日本政府7月4号就3种半导体材料加强对韩出口管制以来，日本产啤酒、乘用车、服装等在韩国的销量急剧下滑。据日本共同社报道，日本车企8月在韩新车销量比去年同期锐减57%。韩国进口汽车协会透露，8月新上牌的日本车仅为1398辆，而去年同期为3247辆。业内人士表示，即使韩日关系改善，日本车不受欢迎的余波还有可能长期持续，日本车在韩开拓新客户或变得困难。英国金融时报报道称，日产汽车正考虑停止在韩国的销售，除了撤出韩国市场之外，日产还在考虑退出在釜山的一家装配厂。